因为新竹渔港的建造地属海涝转向，害到新竹竹北新月海保的沙坡是去互海涌愈冲愈求水。对去年底开始是封起来，要进行沙坡的复育工程，到达要到一档的时间完成总验收，会当重新再开放啊。海洋不断拍来岸边，造成沙坡严重流失。新竹县新月海保长2公里，唔但沙坡流失严重，甚至威胁到海岸的设施甲沿海的渔温。县政府开4000多万进行吞沙复育工程，最近按算重新对外开放，把我们原本失去的这个海岸线再把它找回来。那最宽的地方，我们大概有弄回来大概50公尺左右，所以原本的防洪林现在已经都保护住了，那沙也留住了，定沙工程也做得非常的成功。在新月海保附近有未少的渔民从事乌鱼产业，是竹北重要的渔业经济，一年的产达约1亿，在地人把真期待。复育工程完工了后，观光林寮会当回流。这个福乐休闲园区包括我们这个乌鱼子的园区等等都是我们这个新月沙滩周边的一个非常好休闲观光的地方。所来市公所也举办真侪活动，包括海洋音乐会、骑猪马游竹北甲暗会，希望赶紧恢复过去的热闹光景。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